那现在我们已经到了阿拉斯加了，已经过了尤尼马克岛，进入了白令海，但是却不能再往前走了，需要临时的停车漂航，要漂1天。这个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前面那个风暴，大家还记得那个风暴吧？名字叫万人恨的那个，它已经形成气候了，确实是没有合适的航路可以绕开它，只能选择停船等候，以避其锋芒。咱们来看气象分析图。那这个呢，就是目前我船的船位，黄颜色的是修正过的航路，这个灰颜色的是原航路，它向北做了调整。咱们来动画演示一下啊。那这个风暴就是那个万人恨，我船现在是向西航行，的确是避无可避，所以呢就要停车漂航1天，然后再做分析。这个风暴的覆盖面积几乎笼罩了整个西北太平洋，那最大的浪高是13米，最大的风力在10级以上。再来看祈祷公司的建议，这边就是推荐的计划，它下边还注明了原因，右边那就是截取的地面分析图。大家看这个风暴啊，它的确还是蛮大的。那再往下呢，就是一些数据的分析了。所以这是专业的祈祷公司给出的专业的建议，也是最优化的选择吧。所以船长审核之后呢，就可以实施了，一般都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大家看这个岛，阿昆岛，就叫它阿昆岛吧。我们就要在它的西北边，大概30海里处漂航等待。老师手操作 ，slow ahead。slow ahead。315是吧？啊，这种漂航就不用牵车，就不用背了，非常开敞，没有船，所以呢，只用主机就好了。我们看，我们离这个阿拉斯加这边最近的边界，这个边界是不允许进去。这里多少呢？目前是23，那再往前走一走，估计是25左右，没有问题的。所以在这个区域内漂航是没有问题的。看着这个海况还不错，所以呢，祈祷公司建议我们在这边漂，也是一样，最优化的选择。That's slow ahead. That's slow ahead. Yeah, Sunny Hook, Phoenix. Sir, good morning, sir. Yeah, we got 1-3 cut. Retreat. 我们老孙不是这个舵工啊，我们老孙是3副。这个因为他们去，现在抓紧时间集中精力去紧绑扎，所以呢老孙临时替代一下。这很开场嘛，没有船，这都是允许的。舵工又叫 Quarter Master， 对不对？1/4的船长。现在要做的就是等候船速降下来，所以停车就好，先停也可以。Stop engine. Stop engine. 那首次停车，这个RPM 每分钟的转速，它是要慢慢到0的，所以呢，我们首次停车一定要早一点停，因为它有惯性。现在就是等候了。我们船刚刚漂好，那个阿拉斯加那边呢，当局就发邮件过来了，他说给我们打电话啊，我们这个可能是信号不好，确实电话也没有响，然后发了个邮件问我们为什么在这里漂航，然后我们给他回复啊，原因都给他讲清楚，马上他邮件又跟踪过来，这个要填一个表。
然后要向美国的 Coast Guard 就海岸警卫队呢要报告。所以呢，它的这种实时的监控很厉害了。刚刚停车，他们就有所反应，有所动作，真的好厉害。当然，我们停车是有这个充足的理由的，是有合适的理由的。你把理由讲清楚就 OK。那么胡老师现在正在忙着填这个表，填完了呢，尽快给他发过去，就是走一遍他正规的程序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再跟踪再看他那边是做如何下一步反应。那随后就是和阿拉斯加的邮件往来了，他们表示接受我船在这里漂航，每6小时呢通过邮件报告一次现状就可以了，直到重新起航为止。所以现代商船的船长呢，他面对即将来临的风暴的时候，焦虑会越来越少。那就是因为这样，他不但有专业的气象导航公司来辅助进行，还有公司相关部门必须参与其中，来帮助船长做决策。那每天早上的气导这个早会是必不可少的，会针对每一条船它所面临的气象状况、具体问题具体分析。所以说，实际上面对风暴的不仅仅是船长和他的船员，而是整个船岸双方的一个团队。那所以船长在这方面的压力就骤然减轻了。可是以前就不是这样了，以前啊，不管是低压风暴、温带气旋啊，甚至于台风，都要船长自己呢根据文字信息，然后在海图上做分析，画出这个风暴的走向，然后再最终做出决策。那个压力确实就比现在大很多了。那咱们这期就聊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，下期再见。